这么晚了，一个人还能去哪儿、啊？你一个女孩子，这么晚一个人出去干什么？这样会不会显得太关心她了？你这么晚一个人出去，是准备暗杀邓科吗？ 虽然确实是个不错的主意，但是代价似乎太大了点儿。放心，如果我要暗杀的话，第一目标只会是你，不会是其他人。那你就注意安全，早点活着回来。我在家里等着你同归于尽。 你好，谢谢。杜老师，要不咱还是换个地方吧。我总觉得这个地方跟你的身份不太符合。无论是牛排还是炸鸡呢，都可以让人享受美味的同时给你饱腹感。既然都可以吃饱，何必要分个高低贵贱呢？很香啊。好吧。 不管今天能不能学到老师武林秘籍的精髓，都十分感谢老师在关键时候帮学生。学生在这里先干为敬。酒精呢会影响一个人的判断，更何况我教的不是醉拳。聊聊你最近什么情况吧。哎，小蚂蚁背大锅还能有转机吗？是跟科朗药业有关吗？ 你知道，啊，他们最近动静确实挺大的，又是并购，又是搞什么联协董事会，听说了。唉，只怪我以为稳操胜券，没想到、啊、找了个猪队友。什么猪队友？简单来说呢，就是我们怀疑科朗的某位高层有污点，没想到我们找过来的证人在最关键的时候掉链子，结果直接导致我们被反杀。关键时刻掉链子的人。 手上还会有重要的证据吗？你的意思是，这个人可能是故意的。邓哥呢，是一个善于计算、善于攻心的人。像他这样一个老板，身边不可能会有存在才对。什么意思啊？你要记住了。 无论是什么公司呢，他们在巨大利益的面前，都会第一时间或者是下意识掩盖自己的不足，粉饰太平。你想要找出他们的真相，不能只看他们给到你的材料，材料可以作假，可以辨认，但是后台和数据终究还是有迹可循的。嗯，你说的对，这件事情应该没这么简单。你好，女士。 这是我们店周年的活动，每位女士都会得到这个礼物，请您收下，谢谢，也替我向你们老板表达感谢，好，还有这种好事，你看吧，你的好运慢慢来了。 一个马上就被公司开除的人，还有心思和别的男人约会？ 居然还送花！开车注意安全。好啊，将军，你说让我重新认识你，就这么让我重新认识你吗？行，你给我等着，你看我怎么重新认识你。 真是人比人得死，货比货得扔啊！同样是做投行的，人和人的差距怎么就那么大？